150块钱，从早上的7点到下午6点的路亚黑坑，你看多少鱼？上次这个地方没钓多少，就说昨天老板放了很多的大鱼。我问一下啊，老板你好，哎，船长你来了。据说昨天放了很多大鱼是吧？这什么情况？哎，对，昨天我们从那个重庆的水库拉了1200多斤那个大口鲢放在里面，多几条？平均3至5斤嘛，大的有8斤多，这么大。然后原塘呢？原塘我们就有鲈鱼、乌鱼和青鱼嘛，加上大口鲢4大类嘛。你说今天我能够盘多少，去看我的本事了哈。对对对，钓起来都可以带带多少走。对对对对对。行，今天我们来试试这个运气啊。昨天才放了1000多斤鱼，今天怎么办？先定个小目标，1人10条。行，我们开始看了啊。好，哎，这个新塘你打算用什么饵？用千头钩配盘。那我们搞 VIP 了啊。我先搞鲶鱼再说，鲶鱼哪里爽得很啊！行，干了啊！鱼货拿起来。据说啊是从这个位置放的鱼，所以这个鱼其实刚开始放的那几天它不会特别的散，可能过个半个月、1周鱼会分散。但是目前呢，鱼应该还是没跑太远。小刀的枪柄，8克的小 VIP 啊。先钓鲶鱼，鲶鱼它手感更爽啊。底栖鱼类先托底，慢慢跳。鲶鱼它眼睛是退化的，一定要慢一点。先每个位置都抛一抛，先把鱼找到再说。这鱼嘛，它会笑，挂到鱼了吧？鲶鱼，这个腻就是鲶鱼的这个腻的。鲶鱼。哦，哪里这个可以哈？一定要有耐心哈。跳里重的，平时不咬，跳里才重。哇，这条鱼可以哈，这条鱼。4斤的样子，这么大啊，都快有腿长了啊，膝盖位置，给老板上课了啊！哎呀，这个鲶鱼拿起来就是累啊，所以钓鲶鱼一定要先去健身房练一练。一个人钓鱼，一群人看啊，这个还有压力啊。接口啊，这个鱼太多了吧，这个鱼。一个人钓鱼，一群人看，我天啊，受不了！这个老板遇到高手了啊！这个几分钟啊，3颗口，2条鱼。哎呀，这个鱼稍微小一点啊，好歹也是鱼啊。这个鱼多饿啊，我 VIP 一口吃进去了啊！嘿，入户啊！找到办法了啊！这个鱼啊，你沉底慢拖它不咬，你跳底接口，这个鱼没在底层。来了啊！这个办法管用啊！这种钓法的话，一天要钓个30条鱼，是吧？多溜啊，溜翻再说，差不多了，还要重打一下。这条还行，今天估计要钓10几条鱼。来了！这个鲶鱼大了，目前最大的一条，最起码有5斤重，拉不动啊，根本就，你们体验过拉不动的感觉吗？来，老板今天亏了，哪个黑坑老板遇到我都得亏。接口，哇，好累哦，现在特别累。这个是颜值越高，作用率越高。就那标鱼哈，有奖励的啊。至于什么奖励，待会儿问问老板啊。经过不懈努力啊，终于弄上来了。还在叫啊你！哎，这个鱼就3斤吧，小刀直接飞啊，直接飞就行了啊。今天这个黑坑是喷爽了哈，看多少鱼啊！我天哪，抬不动啊这东西！来，弄起来看一下。哎呀！今天这个鱼有
估计有60-70斤啊，兄弟们。哦，这个今天这个盘黑坑盘成功了，哈哈！哇，走去小区门口摆摊去啊！走。